你看到这个头型想到了什么？异形，改变婴儿的头型，把它压扁压长。好残忍啊！神告诉他们的祖先，头啊变成这个样子，就会显得很高贵，别人就会去崇拜你。世界各地的人都迷这个，都信这个，很神奇。为什么所有这些人都会觉得长头代表智慧或者美丽，甚至和神相关呢？可能他们坐着宇宙飞船来到了地球上，然后他们都长这个头，他说哇，好高级，我们也要把头搞成那个样子。好，今天我们来讲长头人。秘鲁的帕拉卡斯啊，出土了大量3000年前的头骨，但这些头骨啊很奇怪，为什么呢？这些头骨啊比正常人类的头骨都要长很多，而且啊多的有点吓人了。你看这个照片是不是很吓人？不仅长啊，而且据说这个容量比人类也多25%，重60%，而且啊还比人类少了一片头骨片。另外呢，他们这个头发还是红褐色的。那有没有可能这不是人类呢？哎，那有人就问了，他们的祖先莫非不是智人，可能是另外一个已经绝迹了的直立人？关于这个帕拉卡斯头骨之谜啊，主流专家说这些头骨都是人为挤压的造成的这种变形。最近的一篇论文呢，还做了大量的 DNA 检测，说，哎，这个其实就是人类，不是什么远古的其他物种啊，或者是外星人。他们为什么要挤成这个样子？对不对？这个就很神奇，为什么要挤成这个样子呢？但是挤一挤脑容量增加20%，那还是感觉……其实后来就有人说，它挤了以后只是形状发生了变化，但它脑容量其实一模一样的。而且还有人很逗，把这个头骨啊做成一个装水的容器，对比另外一个正常人类的头骨装的水，发现两个装的是一样的。那为什么说脑容量多了25%呢？就是有不同的人在不同的时间检查这里面不同的头骨，得出不同的结论。那2018年啊，学者布莱恩·福斯特分享了一个视频，是一个帕拉卡斯婴儿的头骨，它也是这种长头，完全推翻了之前的假设。因为一般认为啊，这种头骨变形需要至少6个月到1年才会完成，那这个婴儿只有3个月大，说明了什么呢？说明他天生就是这样的。对，这个婴儿的头发也是红褐色的，和印第安的原住民啊黑色头发是完全不一样的。这个婴儿的脊椎，他们发现也比人类的要长一点。那现在这个头骨啊，为什么会这样，还是没有一个定论。那我们上一期说啊，世界各地不同时期毫无交集的文明都出现了一个神秘的手提袋。但是手提袋啊，并非全世界文明唯一的共通点。另外一个啊，就是这个被拉长的头骨。这种习俗啊，不仅出现在帕拉卡斯，在世界各地不同文化中啊，包括古代中国、古埃及、美洲文明、欧亚草原，到处都能看到这种被拉长的头骨。比如说北美原住民支努干人啊，在孩子出生后的第1年，会使用这种特制的木头夹板改变婴儿的头型，把它压扁压长。好残忍啊！据说啊，这种头型象征着智慧、神性以及更高的社会等级。那很多美洲古代文明中啊，都出土了这样的长头骨，包括印加、玛雅，还有我们上次说的奥尔维克。但并不是所有出土的这些头骨都是这种长头型的，只有神职人员和地位很高的人，他们的后代才会有这种特征。他们才需要受这种酷刑，替人民受酷刑。那根据西班牙殖民者当时的记载说，这些玛雅人说他们拉长头部的原因是因为神告诉他们的祖先说，如果头啊变成这个样子，就会显得很高贵啊，别人就会去崇拜你。是这样的，在玛雅文明中啊，有2种改变头型的方法。一种呢是只属于上层阶级的，他们是要把这个头要拉的细长。那另外一种是老百姓的方法，拿那个木板啊夹扁，所以它头部后面会变成那种扁平的，就有点像那个中国的那种睡扁头的那种传统。你知道睡扁头吗？就很多老人家就让小婴儿嘛，就睡在一个枕头上，然后就把那个后面那睡成一个扁头，对，然后后来那个小孩长大以后就会看到那些圆头的人就会很自卑。但是这个睡扁头啊，其实是源于满族人的一种传统，据说这样留那个长辫子的时候比较帅气。那现在我们发现啊，最早把这种头骨拉长的习俗是在中国吉林的后陶木嘎遗址，这里发现了11个被人为拉长的头骨，年龄在3到40岁之间，其中最早的头骨距今12000年，跟哥贝克利石阵差不多一样远了。那你说这个人的头它是怎么可以夹成一个形状的呢？就是我们知道啊，人类的头骨在出生的时候还没有定型，你去摸那个婴儿那个头骨，它非常软，
所以在1岁半以前，头骨的形状很容易发生变化。有些地方的人呢，就像美洲那边就会用硬木板或者石头挤压这个头部，改变这个头骨的形状。另外的地方呢，比如说非洲的一些部落啊，会拿这个布裹这个婴儿的头部，就会变成这种又圆又长的。中国发现的这些人，他们是哪个阶级的人呢？好问题，这些人啊也是当时有头有脸的。为什么这么说？发现这些头骨拉长的人啊，旁边埋葬了大量的陶器和贝壳。有人就说啊，头部拉长以后，额头就会变得很大。从正面看呢，面貌非常的威严，一种美感，体现一种权威。这种头型同样出现在古埃及第18王朝法老阿肯纳顿，就是这种细长的头骨。根据雕刻上的绘画，他的妻子以及6个女儿还有1个儿子，全都是这种头型。目前还不清楚这种长头是因为近亲结婚导致的，还是生下来这种王室成员就必须要接受这种压头骨的习俗。近亲结婚的，有人说他可能患了一种疾病。你看到这个头型想到了什么？异形，是不是很像异形那种头？有一点。所以异形可能是很早以前就存在了的哟。是从法老变来的。是的。还有啊，当年来自亚洲草原横扫欧洲的凶人，很凶那种人，也有这种习俗。我们可以从其中一个国王的肖像画中清楚的看到，他是这种长头的。那他这个长头啊是往上长的，怒发冲冠的感觉。另外呢，位于南美洲秘鲁的前凯文化，他们也是喜欢把头部变形。但是他们是这种横着压扁的，那一般都是竖着把它压成细长的，它这是这种长扁型的，代表了智慧、美丽和神性。古人的审美还挺特别的，就像唐朝的时候，对吧？以胖为美，那会儿可能就是以长头或者是这种扁头为美。这种把头拉长的习俗啊，甚至还出现在维京人、法国图鲁兹、古代西域的月支人。还有非洲的芒贝图人，有些地方甚至现在还保留这种习俗，比如说太平洋岛国瓦努阿图，他们认为把头拉长会显得更加美丽或者帅气，因为这种头型象征了智慧。你有没有发现啊，这是所有文明都觉得这个东西又美丽又智慧。那智慧是有种可能的，因为就是从侧面看，好像这个人天赋异禀的吧，这个头长得很大很长，你觉得这人肯定很聪明。那这个美丽可能就是当时的一种审美观，就是含义这种迷信的思想嘛，所以才会做这种事情。但是就是要想嘛，为什么大家会迷这个信这个，对吧？它最早是来源于什么？而且为什么世界各地的人都这么有这种迷信，都迷这个，都信这个，那也就很神奇了。是跟那手提袋一样。如果大家看过我们之前的节目啊，在12000年前的哥贝克利时针中，18号和31号的梯形石柱啊，从侧面看，上面那一横其实是一个人的头的形状，上面这个横着的石头啊，就是拉长了头的感觉。那跟这个是不是有一种异曲同工之妙？还有就是石阵旁边出土的 Kitty 雕像，简直就是异形的翻版，也是这种长头人。感觉全都对上了。你有没有感觉说这个哥贝克利石碑像一个古代人类历史的密码本，上面写满了很多后来出现在世界各地文明的神奇物件，比如说那个手提袋，比如说蛇，还有比如说这个长头人。很神奇。那我们是不是只要破译了这些石阵上面的这些内容，很多的谜团也就会迎刃而解了？对，就有点像那个罗塞塔石碑破译了以后，就破译了古代埃及文明。那这种把头拉长的习俗，甚至可以追溯到75000年前的尼安德特人。你还记得尼安德特人不？我们其实所有人的身体中都有尼安德特人的一部分的血统，但是呢，他们在几万年前神秘的消失了。考古学家在中东沙尼达尔洞穴出土的尼安德特人的遗骸中啊，也发现了类似这种头部整形的特征。尼安德特人也搞这个？对，说明是他们当时搞流行的。然后后来这个智人说风靡全球。对，说哇，他们好厉害啊！我们也要变成这样，我们怎么变成这样呢？拿石头压吧，拿木板压。难说，就是当时的一种潮流，你知道吗？那这种潮流是怎么兴起的呢？但你想，拉长头部其实是一个很痛苦的事情，特别是自己的小孩他在那哇哇大哭，你还要做这么残忍的事情，它也并不会带来任何遗传学上的优势，就说你并不是说你拉长了以后，他真的就变聪明了。那为什么这么多的文明，这么多人还要做这样的事情呢？这不奇怪啊，你刚不说了吗？它就是智慧和美丽的象征啊，就好像现在整形嘛，你明知道拉双眼皮会疼一下，但是你觉得好看，增加它的就业率，增加它的择偶率，这有点像纹身和耳洞嘛，就是因为它看起来很酷。对，也有可能就是说当时的人为了区分自己的族人和外边的人，是很直观的可以判断。对，瞄准那个长头人。为什么所有这些人都会觉得这种长头代表智慧或者美丽，甚至和神相关呢？还有就是为什么这些文化中只有社会地位很高的人才会拉长这种头部？如果说只有2个文明中出现这种长头人，我们可以说这是一种偶然。
但如果3个、4个乃至世界各地毫无交集的众多文明都不约而同出现了，这就不是偶然，而是一种必然的联系了，甚至有点毛骨悚然。压上了，是的，skr。像你上次说，人类从一个地方走出去之后，当然，为什么一开始那个人会有这个想法，肯定也是受到一些启示的吧？可能有一个人正好变异了，对吧？他可能是个长头人，他觉得哇好时尚，对大家就模仿。是，或者也有可能真的是有高等的文明给了你一些 hint， 然后他们走出去了之后，就带着这个走到了世界各地。就是这些文明是不是都源自于一个更古老的文明？像我们上回说的那些包也是并没有交集的文明，但它可能最早追溯到一个同样的文明中。但问题来了，在这个更古老的文明里边，为什么会崇拜这种长头呢？是不是他们和我们不知道的一些文明有过什么样的接触呢？有可能啊，可能这种外星人之类的，他们就长这个形状，然后他们觉得哇，这个物种好高级，对吧？可能他们坐着宇宙飞船来到了地球上，然后他们都长这个头，他说哇，好高级，我们也要把头搞成那个样子。刚才不是有一个文明里面说，他们是为什么要拉长？就说他们祖先给他说神告诉他。把它拉长就会很好看，很智慧，那可能不是说神说的，只是说看到了某种意象，然后他们就觉得，哎，这是一个很时髦的事情，那我也要做成这种事情，但我又不能长成这样，我就只能把它压成这样，那这个长头人之谜，好奇的你怎么看呢？留下你的评论吧。